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轩的实况》，我是轩古烈，今晚晚一点 ，Love Life Squire Festival， 没错，今天我们要来初见 Master 普面啦。那今天我们要来玩的歌曲是这一首《Daydream Warrior》，是 Warrior 还是 Warrior？ 天啊，我这是英文，这不是日文，结果我还不确定，我这一集录完，我一定要去查一下。好，总之呢，这一次要玩的歌曲就是这一首，然后。这首歌它虽然封面只有扇子，但是这首歌其实是 Aqua 九个人都有唱。那我记得是这样啊。那这首歌是那个动画的 BD 的特点吧，应该这么说。对，那这首歌我个人觉得也是蛮好听的一首歌啊。对，就是比较特别。那这首歌的 expert 我记得没有很难，对。普通就中规中矩，其实也没有很难。但是他的 master 是12星滑条，究竟这次又搞了什么花样？我们赶快进去看一下。这次应该耗一倍体就好了。那我们这次选一个 aqua， 对，因为这次我觉得九个人上，然后这个花心队我又出现了。我不是说了不要随便出现吗？是这个队吗？我看一下，对，就是这个队，没错 ，Aquas 九个人都有出现哦。然后，对，这次就是使用水团的那个蓝色的队伍，就直接来，直接开始了。究竟普面长什么样子呢？这首歌的歌曲长度也算比较短哦，所以会不会偏难呢？我也不知道。感觉他如果要难的话，应该是中段难哦。应该是进副歌的时候。啊哦！刚刚一个转向，我差点措手不及。啊哦！这个滑条快了。有些地方有点急啊，但其实没有说很难这一首。这首其实没有很难，以12星来说，对，就是有没有比 Landing Action 也简单啊？我都觉得这两个都是偏简单的12星哦。对，好，这一次很顺利的，终于，我已经好像已经很久没有 FC 初见 FC。12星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没有强判啊，有一个 good， 哪一个啊？这个我有点好奇耶，中段吗？哪边出现了 good 啊？那个100多哦，可能是那个滑条吧，或是我觉得应该是滑条，对，那个短滑条嘛。其实我觉得这一首歌的特色，这个普遍的特色就是它的短滑条。因为你看它都有三颗的那种滑条，对不对？但是它的角度很陡，也就是说你要滑得比较快，所以那个很容易掉准度的。那其他我觉得它的单键都没有说很刁难啊，所以其实就是滑条吧。而且
就算它滑条有一点点难，其实是 整体来说，我觉得很简单啊。就是以十二星来说，这个应该是前几简单的十二星了。对，而且它又是有滑条，有滑条又不会说太刁难，那这个浮面应该就还好了。有716，所以它这个音符比较多，但是没有到特别刁难啊。对，所以这个很 OK 啊。这首大家各位看看都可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以上就是我们 Daydream Warrior 的技术总结。我记得英文是念 Warrior 吧，应该没有记错吧？因为这个字很少会用到，所以玩游戏才会用到，平时很少会用到，所以我没有特别记它的意思哦。总之这是非常顺利的初见 FCR， 那希望下一次也可以这么顺利。好啊，那这次的初见实况 Love Life Spider Festival 的初见实况在这边就先告一段落啦。那如果你喜欢熏骨烈这样子游玩初见游玩 Master 骨面的话，就帮我点个喜欢并且分享。想继续看下去的话，可以在影片右下方按个订阅，从现在开始成为看光吧 BN Audience， 顺便按下铃铛。那对我的影片有什么意见，或是对普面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区一起讨论。您的意见是我们进步最大动力哦。一段最重要的 FB 还有 IG。好啦，那想我们就下次再见啦，拜咪。